接下来要跟各位介绍是所谓的手牌部分。那手牌部分，各位可以看到，每张手牌它其实有分两个部分，一个是情报传递，在手牌的右上角部分，然后跟功能卡情报牌左上角部分。那我们刚刚有介绍过，我今天在进行风声这种游戏的时候，每一个回合每一个人都必须要传递一次情报。那这时候请看，当你要当情报传递的时候，请看卡牌的右上角，它总有分3种，分别是密电、文本跟直达。那密电指的是在传递过程中，将情报正面朝下，然后以逆时针方向传给下一位玩家，他可以选择接受或不接受。如果他接受这份情报的时候，必须要把这张卡牌放在自己的面前，视为情报。然后如果他不接受，就是一样往下传给右手边的下一位玩家，也就是逆时针方向的旋转。那要特别注意是密电在过程中不可以拿起来看，除非你有特殊的功能卡，否则当你拿起来就视成你要接受这段情报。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文本，那文本它是把情报正面朝上，然后跟密电一样，以顺针方向传给你右手边的玩家。然后密电跟文本最大不同是一个密电是正面朝下，文本是正面朝上，可是相同的都是传给你右手边的玩家，然后以逆时针方式传递下去，传到如果过程中都没有任何一个人接受的话，到原本传出情报的人为止，那个人就必须把这则情报无条件收下。接下来我们讲的是直达。直达它不需要经过，它可以指定任何一位玩家，直接把情报正面朝下给那位玩家，让他决定要收或不收。如果该玩家不收的话，这份情报就必须由发出这一份情报的那个玩家自己收下。以上就是在情报传递的三个过程，3个功能。然后接下来，每张情报的左上角都有一个不同的功能牌。那这个游戏里面总共有9个不同的功能。来，第一个跟各位介绍是所谓试探。在游戏过程中最重要的是，你要去发掘每一个玩家所属于不同的功能、不同的阵营。那这时候怎么办？试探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牌。当你使用这张卡片，在你自己的回合里面，你必须把这张功能牌正面朝下给任何一位你想要试让他的玩家，同时你要跟那位玩家讲，这是试探。该玩家收到这张卡牌后，必须依照上面指示去做出相对应的动作，那由此去判断他所属的阵营。要特别注意的是，试探这张卡牌当功能卡使用之后，它并不进入弃牌堆，而是直接移除游戏。等到下一轮的游戏进行后，才会回到牌堆。所以你会发现在游戏过程中，它会越用越少。所以请各位珍惜使用这张卡牌。接下来跟各位介绍第2个功能叫破译。尤其在密电传递的过程中，你无法确定这张卡牌这个情报是否是你所需要的。这时候，当该情报传递到你面前的时候，你可以打出这张功能牌，然后把密电拿起来，去看它是不是你所需要的。如果不是的话，一样再把这份情报盖着，回到原本的传递顺序，继续传递下去。接下来我们介绍第3个叫退回。退回是指说，在情报传递过程中，原本是逆时针的传递，到你回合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情报逆时针的传回去。接下来介绍的第4个是截获。
这个功能卡蛮特殊的，它是说我在情报传递的过程中还没传递到你，可是你相信这一份情报是你所需要的时候，你就可以打出这份功能牌，然后把传递中的情报直接拿来到你手上，当成你所获得的情报，会是一个蛮重要的功能。接下来锁定，第5个功能要锁定，在你传递情报之前，你可以指定在场的任一位玩家，在他面前放这张锁定牌之后，当你传递情报的时候，该情报到被锁定那位玩家的位置的时候，那一位玩家就必须无条件收下这份情报。接下来第6个功能叫调虎离山，它跟锁定刚好是相反的。锁定是强迫收下，然后在调虎离山，它的功能是指定某一位玩家，那个玩家并不能参与这次情报传递，也就是轮到他的时候，会无条件被跳过去。然后接下来我们讲的是烧毁，烧毁是指在情报过程中，将你所收到的假情报烧毁掉一张。那游戏的规定是，当任何一位玩家你收取到3张假情报的时候，你就视为你出局，退出游戏。所以烧毁可以在适当时候去避免你太早退出游戏。可是要请各位注意的是，烧毁只能在你获取到3张情报之前，也就是当你获取3张的时候，你就直接退出游戏，不能再使用烧毁这个动作了，请各位要小心。然后接下来识破，识破指的是当其他人在使用功能牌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功能取消掉。比如说，别人在破译你传递的密电的时候，你不想让他看的时候，你可以打出识破这个功能卡，使他不能去看在传递中的密电。那甚至于说，你可以去破解、取消对方的识破。所以它的功能非常非常强大，请各位要好好的善用。然后最后一张是真伪默电，它的功能比较特殊。它是指当你的回合，你可以使用这一张功能卡，然后它的作用是依照在场的玩家数，从牌库抽取相对应的张数，然后以逆时针方向由你自己开始搬出来，就视成你收到的情报。然后以上就是在风声里面9个不同的功能卡的使用方式。那其实这款游戏，其实我觉得最令我着迷的部分是，因为当初会玩这款游戏是看过了那一部电影《风声》，它会让人有一个很强烈的代入感，然后会让人家去在这个平凡的年代有一个跟各位朋友们去斗智斗力的一个媒介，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那希望各位能够喜欢这款游戏。